开始吗？开始。能听吗？结束。我的其实就是我，就是最开始和大家见面的蜘蛛侠。我是来自匠心娱乐的嘉义，蜘蛛侠本人，然后画了一个代表我的黑色的蜘蛛侠。对，这脱下衣服就是真实的我。拯救世界。对。吐司啊。对，吐了2个丝。对啊，就是这个啊，不像吗？很像啊。爱奇艺悦享品质。